原厂的一款园林跟龙旗座椅。这款座椅的话，定制的是一个缝线，然后这款座椅呢有个防水孔设计，特点的话是比较轻盈，也新加了一款扶手。然后我们先来坐一下，坐感呢是非常舒服，然后有一定的包覆感。然后我们先来抬一下看，这款座椅的话是非常轻便的，携带也是特别方便。如果有需要老板的话，可以联系我们。